因为台主裁判王航，记录裁判员范文涛、胡炳旭，运动员王鹏、林成。下面比赛开始。林成你好。王鹏你好。请双方选手争夺开球选择权，听我口令，一起出杆。预备，三二一，开始。王鹏获得开球选择权。比赛开始，大家下午好，欢迎继续收看由中式八球领导者乔氏透过斗鱼 TV 为您现场直播的云锦乔氏杯2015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分站赛福清站。这个时段为您安排直播的是画面上的王鹏对阵林成。比赛采取的仍然是140分钟抢13的赛制，开球时机。一上来就失机了。在上个赛季总决赛啊，王鹏的那个失利也非常的冤枉，最后是三次失机判负一局输掉了比赛啊。林成也是选自己重开。第一局林成开球。这样的话林成有个二连冲的机会啊。花色能选上的话还是尽量选啊。上来就传吗？十号能打到。
上面这十二啊，左上角要是也够下，嗯、那就更顺了。像是没有、哦、即便是会 K 到啊也没关系，关键是要看 K 到多薄多厚，然后是拉叫底带还是能够推起来一步。个人比较倾向于啊，低杆叫左边的中带。这球要是小小的去定啊，很容易不小心夹出一点赛，目标就偏的比较远。嗯，出杆质量非常高啊。第一局王鹏胜，比分1-0。第二局，林成开球。相贴的话不能拿起来。起来啊，这倒不是什么大问题。13，中带有没有下？啊，9号的左下角啊，啊，现在应该是有下。
进球无效。二号球中的九号球底的号也是没得打啊。现在王鹏就想一想啊，一个是如果去打进对方的球，留的位置啊，对方这个中袋打进会不会能够连下去啊？他要连不下去，也不好防守。那现在王鹏是可以帮对方打进十号，否则的话就要躲远一点。十秒，1-0啊。我没有错过什么比较，有错过。第一局是王鹏开球，结果第一杆时机，然后林成呢？你没抓住机会啊，王鹏还是拿下第一杆啊。目前的情况就是两个人在这么僵持，都防守。这个也就是咱们上午谈过的那个，也许会取代小邱成为福建第一或者南方第一的林成。他也是在昨天的比赛里边是13-12赢的刘松。险胜啊。对，我听别人说好像上来是落后比较多呀，落后刘松比较多，最少4-5盘以上。继续的去控制白球，上方15是可以打，下方14呢应该还会去控局，也就是控制局面。第二号力这场比赛可能会很纠结啊。一直以来王鹏的这个思路啊，也不仅仅是他这个进攻的一个严谨，也包括他防守的这方面的想法。咱们有的时候老去容易把一个人的特点放大啊，比如说刘勇的防守，对，或者说杨帆的进攻，对，王鹏呢就是相对全面的一个选手。
进球无效。十秒，五、四、三。八号球下方那个缝隙，林成是过来看了啊，因为我想林成会不会将九号也去向屏幕左边底带去打。果然啊，打过去，然后白球向上的就 K 对方的四号球。左边这个袋口大家一直在争夺，嗯，十号球底带，还是啊，依旧的去防白球。将防守进行到底。继续低杆白球创六号底带，一个小开轮，进球无效。这个带已经是帮王鹏打进两颗了，两杆的开轮打法，打自己本方球，然后白球去 K 对方的带口球，越打越少。现在七颗单色，有两颗进的都是林成帮他打进去的。但是这么球越来越少，对王鹏没有好处啊。对，一号球中的应该是翻宗，借十号力，这盘球确实看这个局面来说是挺纠结的。十五号球中的白球下来怎么样？到这儿，林成，打这边的话，那么另外一边应该会做一个组合，或者是看一下他想法。低杆 K， 九号球底带，
在五号球上方那颗花色球左下底带和右边中带应该也是可以去打。这杆十四号交位很关键啊，十三号球中带，八号球底带，准度还真是没得说啊。嗯，这球是有点发力打进去的。第二局林成胜，比分1-1。这盘球清的也是挺漂亮啊，前面真是纠结了不少时间。嗯，两个人主要是在左下角啊争夺，然后林成有机会总是把那个地方的球给帮成王鹏给打进去，王鹏的一个机会是翻这个一号球，嗯，结果没有把握住，形成了机会。嗯，第三局王鹏开球。王鹏，哎呦，这肩膀应该挺沉的吧，这左边和右边这两排，哎呦，压的担子也不轻啊。本意我觉得王鹏个人的想法肯定是希望在触杆的两侧的位置，嗯，不要有商标去刮到自己啊。因为今天其实王玉恒在比赛那一场能明显看到，有时候打来打去商标掉下来了，粘到手上了，或者粘到球杆上了啊。嗯，这个现象是有发生的。刚 K 出来这颗球五号啊，应该是右下角底带，肯定是有下。叫到位，直接去打。再过来看二号球右边中带有没有下，然后白球位置停在什么地方。二叫三的预留角度啊，二号球中带，
报休底的。第三局，王鹏胜，比分2-1。乔氏台球桌，央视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指定用台，全国2000家高端台球俱乐部的选择。乔氏台球桌，大家好，我喜欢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胶好，装修才好，哥俩好，环保胶，健康又环保，享受好房子就用哥俩好，哥俩好，好从点点滴滴做起，中国驰名商标。第四局，林成开球。中袋两侧有球进，白球现在这个位置感觉上进攻好像不是特别好去。几号球啊？下方2号球，应该是二号球底的，可以打进啊，带口的二号球。也是在想去 K 右边，还是有一颗单色球啊，五号与对方花色球去大概连在一块的一个位置啊。这杆必须还要去找机会 K 一下，不然的话这位置是解决不开的。左下底带是可以去进攻，但白球好像会不会轻轻的 K 到黑八呢？五号球底带，刮了个薄边上去之后，黄一应该是有翻带啊。看角度，四号有下，那是最好的。四号有下，低杆不够啊，勉强可以接受，如果能推过去顶一下15，停在那里打。哎，不要再走了。好像是贴好像没贴住，但是好像黑八是不够了。爆球底的。感觉就算打也是包边呢，这个位置。王鹏呢，这次比赛之前也是说换了一只打杆啊，原来那只是没有再用了。
新签约的厂商啊，对，他把这个标往上移，就是为了最后那个标是纸的，刚好就在他那个出干线上，不太影响了。包安全机打吗？直接就是不往近里打，做泥杆，然后给你留个勾中带的球，至于你勾成什么样呢，那是你的事儿了，也是没办法啊。感觉上林成八号球中带啊，中带林成是没有去想勾的事情啊，嗯，应该有可能是跳球非常有把握才会这样去做，跳界吧，或者说跳球功力比较高啊，常用跳球，哎，跳到了黑八，但是这个是一个上边的一个位置。哦，我们跳到这个目标球上方的话，算不算犯规？过二分之一前，二分之一后。你出杆是扎的嘛？就是用反弹的那个跳球，嗯，这本身打到什么位置的也不犯规。我说的是目标球，就说嘛。目标球从上面擦过去嘛，对吧？对，就是说你落下来到了没有关系。你碰到这个八，是上方的前二分之一还是后二分之一？有没有说法？没有说法，没有啊。有一些比赛里边，你碰到前面是算犯规的。比如说，从我们这个垂直角度下去，你跳过去白球砸到是黑八这个平面的前面二分之一的位置，是算犯规的。还有这种事情？对，因为你要砸到前面二分之一，是不是黑八往后退了？啊，不过这个如果真有这种规定的话，反正我是不太能理解这个指令者的意思。早期有一些规则在里边是很有意思的，嗯，你碰到哪儿怎么碰？这个白球啊，离库边稍微有点近，然后呢，十一这个角度推过去还容易 K 到十，从八十缝隙过去当然是最好了，或者是轻轻的 K 十号薄边，不往里打，那你这杆林成你还会跳吗？这杆确实跳不跳，王鹏的这个机会呢，自己也是没打好啊。十一现在就算是有机会从上往下打，感觉右边底带应该是被十号球挡住了下球的这个部分位置。嗯，八号球底带勾底带，等于说要勾包边，白球往上跑。这个球还是勾太正了啊，所以说成了一个勾中带的效果。王鹏还是要薄边，白球向十或者十一下面放。这杆球如果林征能够解到，并且将十二八号球底带养到带口，那么王鹏就很难受了啊。漂亮，哎，但是上上面去了啊，并没有在边库上。如果在边库上的话，王鹏这杆打起来压力还是蛮大的。如果有把握，可以带一些右塞的高杆啊，直接去叫十号位，然后打十再向上，白球可以用一些杆法，甚至于低杆去叫黑八位。没把握的话，十号会不会向上接力？这也是打法很多啊。两库过来再叫十，
然后这个要看你打进之后，然后低杆向上了，这个球看准度，爆兄弟的，第四局林成胜，比分2-2。第五局，王鹏开球。进的还真不少啊。白球位置两侧，左边一个，右边一个，画色球中袋。下方的话，六号球如果可以打的话，这需要借力了。右边三号球可以不用借。单双色现在要先去选一杆。三底的，几号球？三。三号球底的。利用一些杆法，吃库弹一下向左边去 K 最好，或者是现在二号去组合，二号组合的角度如果合适的话，去高杆去 K 向上，不然的话这个四号球位置就要在后面找机会去走一个类似于对轻推过来四号球向上打的一个位置。是不是有点轻啊？四号球右边中袋也在看啊，打不了的话就要 K， 打 K 十四的某一个位置，或者是 K 八。八号球小心呐，不要直接 K 进去，这样的话拼中袋了，拼中袋之后白球要停在什么地方。四号球中袋，要求裁判去清理一下白球。
才去场内看了一下，基本上还是进度跟这场差不多啊，比较慢，四五盘左右。对，而且陈强那边出现了一个身体不舒服，申请了一个针对临时的那种暂停啊，刚刚也是啊，他是什么水土不服吗？不清楚，反正肚子不舒服啊。那岂不是小马这边比分他俩现在怎么样啊？没有多问，因为在比赛过程中嘛，就是你没看到比分是几比几，是不是？啊，因为我就总览了一下，各种3-2比较多啊。李丹。报球比赛，而且今天的湿度也真是很大啊！有些选手也反映这个大力冲球也容易打不开。要不要加杆跳呢？啊，不跳了。10秒，延时，还是用冲杆去跳啊？对，其实还有办法，就是用叠加的架杆，就是增加高度。嗯，对。姿势一不舒服啊，这个胳膊要横过来，这样的话容易啊，头部的位置放不对啊，很难瞄准。嗯，报球中断。第五局，林成胜比分3-2。真敢玩啊！这种球这么大，这是对自己准度极度信心，这是啊。而且节奏也是比较快，能看出来林成确实是一个有功力的人啊。要不然怎么有可能会取代南方第一杆这个称号，或者是福建第一杆啊？嗯。第六局，林成开球。冲球没有球进啊。对于王蒙来说也是一个扳回一分的机会啊，上一盘最后黑八没有叫到位，成立干斯诺克也挺可惜，这盘凌晨冲球没进，那么看一下他能不能扳回一分。
这真是够晃的哈，有点，实际上挡的是个全色球好像，对，有点感觉像淅沥沥哗啦啦的感觉啊，一场大雨过后地面上好像这个有些东西换了位置了，对，就当做刚开球吧啊。那会不会在薄红三向下有机会 K1K1 啊，因为左边必定有一个十四在中袋附近啊，单打黄一说实话难度还真是不小，要看准度，好像感觉有点薄，会不会进，果然打薄了啊，他放杆的时候我从镜头这边感觉就是有一点点好像是要打薄。我为什么说打三 K 一呢，因为左边十四那个位置啊，你轻推红三比较薄，然后下来有机会 K 一十四号球中弹对吧，然后三号那位置还可以解决一下，当然王鹏不打也是有他的想法，或许三号最后能够挡住十一，但是依然是挡，依然挡住啊。那么林成会不会用九号向下借力呢？不一定啊，要看他的想法。因为右下的这个位置黄一站住了，他有一颗十五号球啊，十五号球这个位置如果打也是要打左边的底带。打十勾三，比较纯粹的一杆防守，不算成功啊，因为下方二号球这个中袋是露出来了，而且哈有连打带 K 啊，打完白球自然向下，有可能会顶到十三这样的一个位置。他这是要躲开吗？这种干法啊，不要被他的假象所迷惑啊！我们这里这样打的人有很多，像那个王鹏、夏红岩、于挺，王岩，再想想，对，王岩。还有个别人啊，习惯性的在下去第一杆、第二杆、在运杆、试杆的时候，都是要瞄到白球的低杆的位置。当然，出杆的时候我可能就去高杆了，或者是中杆了，再或者是中高杆啊。这就是一个瞄底打高的一个个人习惯啊。这种习惯在世界范围内也见过不少，有那种就是打低杆的选手啊，你看他瞄的时候都搓到台步上，对，都搓台步，感觉这球肯定要跳杆了，要滑杆啊。但是他一抻胳膊肘，又没事了。对，这杆还真是好事多磨呀、啊！向上叫位，三号位又是没有叫到啊。好球，这也算是带脚啊，薄擦带脚。对，但是你要知道上方带脚的话，你这个位又等于变成叫六号位了，现在还算是可以接受。这回你打三叫六不会斯诺克了吧？直角，如果够这种球够横拉的话，横拉会比较安全啊。哇，这么小心，八号球中弹推的，而且 K 十五 K 太正啊，二击效果将白球向上方弹过去了。也许本意觉得可能能吃到两个花子球中间啊，他也可能是有这种想法，不然的话不太会
选择去 K 对方球，比分3-3。你可有许多选择，但冠军只有一个。以爆球杆专注黑八，赢家选择。第七局，王鹏开球。有球进袋，但是是底袋。白球位置还真的不错啊。首先三号球，四号可以叫，对，他对面方向的那个底带。然后现在来看单刀球位置都还是不错啊，关键要看最后叫黑八。角度大着下来叫一，力量怎么样？还可以。这杆交位很关键啊。叫直最好。不错。在叫六的时候叫到自己右手最舒服的一个位置啊。就是直接低杆向后叫八号球。八号球底的，第七局王鹏胜，比分4-3，开球星坛。现在应该不算王鹏状态最好的时候啊。脸的色儿不对，而且王鹏状态比较好的时候，就是说他拉杆会拉比较长，很少有这么短的时候，而且是关键球黑八。这样也不是特别纯啊，你没关系，自己做调整，慢慢来啊。第八局，林成开球。这两完球，林成从球出现问题了，要做一个及时的调整。
六号球这个位置还可以，再过来确认一下啊，五号球打完六之后打五的一个白球位置。上方打一 K 七或者打一走七的那个位置啊，是这盘球的一个关键点。嗯，这个叫五号也是一个最典型的例子了，就是所谓的离八号球最近的那一颗留下来叫八，这是一个完全没谱的事情。这个五如果留到最后，因为它的位置更靠里，然后被一堆球影响着，那肯定是要把它打掉的。对。而且这个最有可能叫的左下角，你用五去叫，哪怕是叫中带啊，对这个叫到五这一杆的角度要求太严了。这么打的话，应该就是不去 K 七了，直接往上边打。因为最近这种球，我看王鹏练的也是比较多啊，包括是这种离库边有差不多起来一颗球的距离，或者是有差不多将近贴到库边的这种球。啊，这两天都有在练。这杆球打进之后，白球一定要离库边远一点，方便于打四下杆法啊，走一下。对，嗯，准。嗯，如果高杆推一库过来可以的话，就推一库就好了。然后力量合适啊，对，力量合适。八号球底带，第八局王鹏胜，比分五比三。小伙子有点怒了，感觉啊。不过还好啊，白球他不是白球，你要给裁判拿回来，不要往上面啊，忘了自己也是。大家自己也是平常用这个杆扒拉球，不可以踢飞它。平常用杆扒拉球的时候啊，嗯，别是直接棒这样打上去，对，而是先碰到它，然后滑一下，贴到滑一下，嗯。观众席那边啊。应该是黄兆坚啊，黄兆坚。第九局，王鹏开球。再来看王鹏从球啊，中带附近这个有没有进的？没球进带啊，是失机号没过，失机了吧？是的，两次了。嗯，他本来是掌握的挺好，但十号又被顶回去了。继续击倒，局面还是不错啊。刚才如果有细心的观众可以看到，王鹏这个脸颊上这个汗珠子啊，也是很大一颗，痘大了。嗯。我们现场刚好有那个在现场采音的麦克风啊，离那个西顶的那个中央空调附近是比较近的，所以说空调在打开的时候，这个风扫来扫去，使我们在收听现场声音的时候会有一些干扰啊，很明显。我们在这两天就在那个位置啊，对，那个位置就关掉了。所以说，参赛的运动员和裁判确实比较很辛苦啊，辛苦啊，我们大家也能理解一下啊。
低杆，哎呦，贴着裤边走了，小心别掉带。犯规。晚，哎呦，他自己也确实，这个杆法很大胆啊，这样去 K 也是有一定的道理的，毕竟是。你这个右边花的球离库边就那么点缝隙，你白球只要差不多就能会碰得到啊。可是就是这么准啊，这个怎么说呀、啊、台球是圆的，什么都有可能发生。啊，跟右边有一次的类似啊，一号当时是啊，九号。说实话，从出杆上能够看出来是没太敢打，不然的话应该是可以打进叫到三号右边撑带这样一个情况。还是说有些顾虑在打的时候。这样的话，林成也算是。啊、嗯，捡回了一个机会。那么我捡回了一个机会，我怕你什么呀？是不是？我先自己栽一杆，然后让你再去打。想啊，赶紧先结束这局啊，因为比较热，处理一下。或许要去洗手间，或许要外边凉快凉快啊。八号球底带。第九局，王鹏胜，比分6-3，官方暂停10分钟，10分钟未到者判负1局，直接跑了。好的，我们也休息一下。选择小事不是小事的案子，都在打乔治桌，职业选手对乔治是很乔治球台是最好的，我特别喜欢在乔治球台上打球的这种感觉，感觉就是一个字，特别爽。我在北京，我在沈阳，我在福州，我在长春，我在宁波，我在陕西，我在足疗。我喜欢乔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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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都喜欢乔治。大家好，我是关乔治，中式八球领导者。付款了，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可以分期付款了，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可以分期付款了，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无需培训，3分钟上手，手机实时查账，老板当然无忧。畅销全国5000家台球俱乐部的收费系统，一上手选优泽，优泽新一代球房收费系统领导品牌。
如果您的球房想拥有这样一套新颖而又有趣的高科技产品，请拨打400-6060-147。球星签名礼品，会员充值礼品，俱乐部赛事奖品，球迷收藏佳品，尽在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纪念品商店，淘宝搜索中式八球大师赛。乔氏台球桌，央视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指定用台，全国2000家高端台球俱乐部的选择。乔氏台球桌，大家好，我喜欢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交好，装修才好，哥俩好，环保交，健康又环保，享受好房子就用哥俩好，哥俩好。好，从点点滴滴做起，中国驰名商标。你可有许多选择，但冠军只有一个。以爆球杆专注黑八，赢家选择。选择乔氏不是乔氏的案子，其实好，乔氏是我心爱的伙伴，都在打乔氏桌，职业选手对乔氏是认可，乔氏球台是最好的。我特别喜欢在乔氏球台上打球的那种感觉，感觉就是一个字，特别爽。我在北京，我在沈阳，我在福州，我在长春，我在宁波，我在陕西，我在途辽。我喜欢乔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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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都喜欢乔氏。好，我是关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分期付款啦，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可以分期付款啦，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可以分期付款啦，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无需培训，3分钟上手，手机实时查账，老板当然无忧。畅销全国5000家台球俱乐部的收费系统，一上手选优泽，优泽新一代球房收费系统领导品牌。如果您的球房想拥有这样一套新颖而又有趣的高科技产品，请拨打400-6060-147。球星签名礼品，会员充值礼品，俱乐部赛事奖品，球迷收藏佳品。尽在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纪念品商店，淘宝搜索中式八球大师赛。乔氏台球桌，央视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指定用台，全国2000家高端台球俱乐部的选择。乔氏台球桌，大家好，我喜欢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交好，装修才好，哥俩好，环保交，健康又环保，享受好房子就用哥俩好，哥俩好，
好，从点点滴滴做起，中国驰名商标。你可有许多选择，但冠军只有一个。以爆球杆，专注黑八，赢家选择。可以开始了吗？可以了。比赛继续，第十局，林成开球。看白球位置怎么样？先过来叫到十四，下方中袋附近有一个，应该是十二号。那个十二号不知道是有哪个袋可以现在很方便去打。如果右边中袋可以选择，当然是最好啊。看他这么个走法，应该是有了。嗯。然后下方的黑八下面十一啊，左边底带肯定是没问题。嗯，右边底带呢是个大薄球，会 K 三，应该不太会去选。所以说现在就是打十二过渡十一，然后打十一叫黑八。嗯，黑八好像同一个带也有啊，就左下角。嗯，关键看力度，力度出现上下的关系还不错啊，打完直接直上直下往上走。是的，还能叫到现在这个白球位就可以了。或者类似于两库啊，看一下他习惯性怎么打啊，一个两库，但是力量怎么样？八号球几单还是勉强可以接受啊。这种球我也会选择推一库啊，咱俩想法差不多，直上直下挺好。打黑八明显能看到林成很少用推杆啊，这种球他没有趴下去平推的，也是抬高杆尾啊。第十一局，王鹏开球。
个人都是不近啊。对，不近会不会变成你接我一盘，我接你一盘？我接你一盘。但是上一盘不是接啊，嗯，上盘，哎呀，其实也挺好啊。林成也是先拿一分。二号角度还是不错，可以去叫一，好像是不是特别够啊？应该是够的，我还加了一些旋转。球是不是挡住了一个下球的位置呢？感觉上，嗯，只能是偏一点啊。感觉上好像应该是有挡住啊。要，嗯，给出来这个镜头呢，感觉是一个比较直的一个。嗯，就只能打，好像是可以翻带。啊，不行啊，嗯，借力。来球过来，也算一杆主动的防守。嗯，没有爆，进了我也防你。王鹏这杆会不会将十四再向屏幕左上方带角那里去运动一下呢？啊，不是，那就是做白球。七号球底带，再过来叫到一，然后一上去叫三号，三号应该是一个右上角底带，左边中带应该是感觉没有啊，所以说这杆一号球叫三号。需要细腻一点的，避过十，力量，八号球，三号球底带，八号球小心呐，不要出现打一撞八，然后八号出来个翻宗的一个效果，因为这杆球三号要用力，有点薄。啊，直接向下还是可以啊。八号球底带，嗯，一球一局连强胜，比分5-6。关键球也是不手软啊。
第十二局，林成开球。这两个人炸球这个环节好像都出问题了，都开始玩上大力炸了。嗯，也挺好啊。王鹏是没办法，他是两次失机啊。对，林成是一次，好像是吧？那么，还真没有什么印象，他有一次失机吗？那我们先看球啊，先看球，看一下这盘王鹏能不能抓住机会啊。上一盘也算是林成的一个接清啊，中间虽然没清完，有一个小的防守啊，但是结果还算是不错。十秒，延时。打进了，这样机会就相当好了。又给了林成，五号球底带，五号球接二号球，这些天下来啊，给我感觉目前在 TV 台表现比较出色啊，单一球较位很干脆啊，没有什么犹豫的，林成算是我心中一个人选。嗯，其他的说实话我还真没感觉到像林成打得这么，就是说非常流畅，不拖泥带水，关键球也是不手软，该怎么打怎么打啊。或许真的像我们说的啊，林成身上可能是也是凝聚了不少福建这边球迷对他的一个期望，他自己也是非常有信心想把这次比赛打好啊。嗯，第十二局林成胜，比分6-6。第十三局，王鹏开球。我们再来看王鹏的冲球，双方在冲球环节上，王鹏是有两次失机，所以说肯定不会小利。而林成也同样啊，改变了，他不是说有失机，而是他改变了他冲球的一个习惯，也变成了大力冲。那等于说双方的运气成分占的也会在冲球环节多一些。上方，15号那个位置啊，是一定要找机会去 K 一下的。过来，通带有没有叫到？哎呀，这杆球力量太轻了，打通带
看一下白球，白球的行进线路啊，计算的清楚一点。在想六会不会去创二。不好啊，原来三号那位置还是可以用十一去借力的，但是现在是没有了。那么有可能要用白球继续将三号 K 进，但是十一肯定是要下来了。带 K 效果不理想啊。里边看了一下，目前进度比较快的反而是有过一次特殊暂停的马志宇对陈强啊，是吗？马志宇是8-7领先，双方打得也很焦灼，其他的场次基本都是在10局到12局这个范围。小心白球，应该没事啊。刚才中间休息时我也是看了一下，应该是一个5-5，差不多5-4啊，5-5。继续防守，排球争取放到8号球下方，上方应该是12还是感觉像12、13的13号球底带，13号球对，有一个可以打底带的。真准呐、单下、这个球，然后再去 K， 信心真的是很足啊。K 完之后运气也是不错，白球出来了，不然的话顶二号顶太正，顶到里边就不好办了。那么现在继续是15号球底带进攻，白球低杆横过来，叫另外一颗花色球中带就可以，还要再看线路啊。准呐，这是没得说。
包球底的。第十三局，林承胜比分7-6。等于是第二阶段一上来连赢四盘，6-3，变成7-6。14局，林成开球。反过来再看林成冲球怎么样？也是一样，大力去冲，效果出来了没有？好像是不错啊。最起码目前看到比较明朗的单侧球。位置还是可以的，只是最下方那一颗啊，应该是5号，在两边底带那个位置上是没有可以选择的进球位置。那么这杆用会不会用黄衣中带白球下来去勾，或者是 K 五？先来打6。出效果了也行啊，感觉到好像有很多人附身一样啊。林成真是越打越好，明显能感觉到士气出来了啊。这杆球力量有点虚啊，还是先求的是包进。问题了，差不多就是五盘，把手机调成静音。五盘左右，林成的第一杆明显的主动失误啊。好像从裁判的反应来看啊，也受到了场外因素的干扰。有可能是有一些手机铃声啊。10秒，5，延时。这杆角度还是不错，有机会去 K 十啊。白球怎么样？上方9号球，如果说有角度的话，可以直接推一步起来，叫10号球右边中带。角度偏直啊，所以说发力走两库，这样的话又给林成留下了一个1号球进攻的机会。
您这应该不会再放过这个机会了。包兄弟的。第十四局林强胜，比分8-6。第十五局，王鹏开球。场外观众，请保持安静，谢谢。依旧是大力冲，没有球进呐。动的去控制局面啊，没有想去放到一个更好的位置啊。两个人又开始了啊，斗上了防守。九号球底的
十秒。岩石九号球底带。十秒，岩石，这个位置对于王鹏来说其实不算防得好啊。九号球底带，对林成如果上方可以去实现一个突破啊，那么下边的难度还是不大的。你这样打的话，那王鹏是可以把你带口球传进去的，并且你右边的右上边底带是传完之后啊，三号球还挡住你十五号，你十二号球也是没球进。白哥也是往左边多走了一些，争取做的再死一点，下边的也挡上。其实，哎，上一杆林成这个三传有点不是特别的合理啊。又过来一颗右边底带，这个等于帮了林成一杆，但是白球这个位置还算是，哎，如果对方林成能打到十五的话啊，不，你这杆防守就不算成功了。如果林成只能打到十二，那你还算是白球这个位置是成功的。哦，下方这个十二，上方四号附近那个应该是十三啊。想帮一下，没有帮进。
十秒。中断球。几号？七号是中断。七号球中断。啊，三九分钟。五、四、三、二。三角翻中，看一下怎么样？十加吗？嗯，差没有十加啊。这个翻进去的话，应该是会成为本站的一个十加进球之一。以包边创七，是不是这样一个打法？效果感觉上这一杆林成是有可能会赢的。十三号球底带，因为十号球这个位置由上往下打，打十号球包边，白球向上去走，是有机会 K 到七的。首先这一杆一定要先打进白球出来，然后再走，然后打十 K 七。稍微带一点点的十号球底带啊，一点点左塞，十号打薄。哎，怎么不去 K？ 这个球最后要留成一个翻中的角度吗？或许是林成没有这么去想啊。十二号球底带。翻底，这杆球，哎呀，翻底真是翻得好啊！我也说不来别的了。八号球底带，其实是风险系数都很大啊。第十五局，林成胜比分9-6。选择小事，不会是小事的案子，真是好。小事是新来的。都在打乔治桌，对乔治球台，乔治球台是最好的。我特别喜欢在乔治球台上打球的这种感觉，感觉就是一个字，特别爽。我在北京，我在沈阳，我在福州，我在长春，我在宁波，我在陕西，我在途辽。我喜欢乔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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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都喜欢乔治。大家好，我是西关乔治，中式八球领导者。快速模式，第十六局，林成开球。第二阶段一上来啊，林成也是连赢了六盘呐，对不对？3-6落后，现在是9-6。
十秒，十四号球底带，大力击球出问题了，那么是不是已经给了汪峰一个信号，要发起冲锋了呢？嗯，就这个球好像必要性不大，非要去强行叫这十号球吗？而且是打后了啊。我个人感觉林成首先是信心这个地方已经开始是比较信心了，然后手感呢，个人感觉上他是觉得自己是越打越顺了。那当然有些球他肯定就是敢打的了，不管是难度或者是稍微大一点还是难度比较大，他都敢去尝试现在。嗯，而且上一杆一个神翻底带，对对吧，自信心感觉要爆棚了。要但是王鹏也不是软柿子啊，而且在套路这方面也不一定会吃很大的亏，一个不小心也是可以连追几分回去的。有的时候这种破釜沉舟背水一战倒是可以激发一个人的斗志啊。七号中带应该是有下，那么打七，然后看一下白球下一杆位置。十秒，七号球中弹，打一向上，叫八号。右手位的话可以尽量叫到贴近库边左边啊，尽量向左边库边去贴都是可以的。应该是清理一下白球，八号球底带，而且对方有个十号位，十号打进叫下方中带，一次打下来，以目前林成的手感，我感觉要轻弹，对吧？信心这么足，换左手，打十一点住。然后打十四，继续左手，打九叫十二，先叫一个最难的，打进，力量控制住。十五号底带，哦，有表演的一个性质在里面啊！低杆两库，八号球贴库，八号球底带，确实啊，得住机会了，谁也不会杀手的。第十六局，林成上十分，十比六。一下来，连第二阶段啊，连赢七一盘。七局，
王鹏这个八号球啊，我当然了，实际上当然还是有那一瞬间不准了。嗯，但是咱们不说准与不准，只说这种球的打法。嗯嗯，他好像就是小定小斯登那么个干法去打啊，中低小力，是不是就轻推中高轻推会好一点啊？而且白球的位置起码不会像刚才似的给的那么好，但这种球就不应该再考虑什么白球位置了，就是进就完事儿了。哎，其他的说不对、啊、都没有用。哎，这个球也是挺可惜啊。第十七局，王鹏开球。犯规，白球又掉带又洗澡，那么林成又来机会了啊，感觉要进入林成个人的表演时间了一样啊。也是啊，这先后自由球，今天王鹏一直开球不顺，嗯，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对、嗯、当年在2010年吧，和郑宇博打决赛的时候，但那个时候还没有时机这说啊，就只有，而且还没有摆球纸，哎，四颗球吃库就行了。嗯，后来也是那场比赛开得不顺、啊、后来用防守的开球，对，算是反败为胜。现在不能这么做了，现在你这招不能给你机会用，那么怎么办？尝试着来叫一下啊，有没有这个十三？有，嗯，看来真的是手越打越顺了啊、嗯！什么想法呀、思路都是敢去尝试。那么现在这个白球位置呢，好像向后呢是会碰到六，向前呢，角度还是要向下。看了一下十号能不能钻过去，十号能钻的话，他只会打十。轻推，看一下他的选择啊，有一盘也是这个角度的一个上面带口有个球啊，这个林成打了一个单下，你还记得吗？嗯，他就是、那盘太准了，那杆球，这次又来了，还是要可以看一下准度。哇！这个球真是没话说啊，准。哎，林成的这个背影啊，如果把头发这个地方稍微做一些适当修理，我会想起一个东北的没来参赛的老朋友，也是在浙江的。八号球中弹，你会想起谁？是张海洋老师吗？对，啊、你看，你看，现在看，现在看，像不像？啊，有一些，有眼镜啊，发型，比分11-6。第十八局，林成开球。
冲球运气怎么样，有球进，位置如何，好像是比较给力啊。左边上方十号二号啊，两个球两组颜色啊，可以进攻，然后位置啊感觉还真是不错。完全好像是打开了啊。那么下方这个十一号球应该是整盘的一个难点啊。哎，有变化了啊。这也是你状态好但是你不一定会保持的全场比赛都这样，对不对？哎，在上一站啊，王鹏也是遇到了个强劲的对手，嗯，抢十三，是5-12落后啊，后来是13-12反超的嘛。我知道是连胜。那位朋友是我有看到那场球的后面两盘啊，三盘。现在也是林城啊，连胜八局啊，11-6。球十一号这位置要仔细考虑，并且是现在叫的话只能叫13号球底带的一个右边中带，有可能不太会去尝试啊。左边中带被王鹏运过来一个球之后会不会先去叫十一？哎，真敢打呀，好像还真叫到位了啊。哎，是啊，已经过来再看位置了。那么林城真是啊，手感也上来了，而打得比较开，完全进入了一个战斗模式。确实啊，这场比赛林城的球啊，目前我个人感觉任何一个人碰到他都八号球底带都不好对付。嗯，这个一杆球要是进了，这个第二个时段第二个阶段9-0。哎，9-0。哦，林城胜，比分12-6，双方暂停10分钟，我们再来休息一会儿吧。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可以分期付款了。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可以分期付款了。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无需培训，3分钟上手，手机实时查账，老板当然无忧。畅销全国5000家台球俱乐部的收费系统，一上手选优泽，优泽新一代球房收费系统领导品牌。如果您的球房想拥有这样一套新颖而又有趣的高科技产品，请拨打400-6060-147。球星签名礼品，会员初值礼品，俱乐部赛事奖品，球迷收藏佳品，尽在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纪念品商店，淘宝搜索中式八球大师赛。
乔氏台球桌，央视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之定用台，全国2000家高端台球俱乐部的选择。乔氏台球桌，大家好，我喜欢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交好，装修才好，哥俩好，环保交，健康又环保。享受好房子就用哥俩好，哥俩好，好从点点滴滴做起，中国驰名商标。你可有许多选择，但冠军只有一个。以爆球杆专注黑八，赢家选择。选择乔氏不后悔，乔氏的案子真是好。乔氏是我心爱的，都在打乔氏桌。职业选手对乔氏是认可。乔氏球台是最好的。我特别喜欢在乔氏球台上打球的这种感觉，感觉就是一个字，特别爽。我在北京，我在沈阳，我在福州，我在长春，我在宁波，我在陕西，我在途阳。我喜欢乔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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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都喜欢乔氏。好，我习惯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分期付款啦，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可以分期付款啦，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可以分期付款啦，详情请咨询400-6060-147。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无需培训，3分钟上手，手机实时查账，老板当然无忧。畅销全国5000家台球俱乐部的收费系统，一上手选优泽，优泽新一代球房收费系统领导品牌。如果您的球房想拥有这样一套新颖而又有趣的高科技产品，请拨打400-6060-147。球星千里礼品，会员充值礼品，俱乐部赛事奖品，球衣收藏佳品，尽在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纪念品商店，淘宝搜索中式八球大师赛。乔氏台球桌，央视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之定用台，全国2000家高端台球俱乐部的选择。乔氏台球桌，大家好，我喜欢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交好，装修才好，哥俩好，环保交，健康又环保。享受好房子就用哥俩好，哥俩好，好从点点滴滴做起，中国驰名商标。你可可以开始了吗？比赛继续，第19局，王鹏开球。第二阶段休息过后啊，再来看王鹏的冲球运气有没有改善。
十一号球底杆，这杆十一号球，然后再去低杆打进，叫屏幕左边的边库十四号，薄了。如果是打进叫到十四的话，这盘球有可能就结束了。但是现在王鹏还是有机会。这盘球单侧球位置也是不错，八号球右下角底带也是没问题。不要想太多啊，放开。反正也是这个比分了，对方已经到赛点，那么就稳稳的一盘一盘往下打。打中带，白球有机会去 K 一下六，那么的话还是可以继续去攻。反过来打二号，那就是继续的低杆向后走。打四，有机会 K 三啊，这个球，他主要看一下王鹏自己的个人选择。脚位三叫，看一下是单叫五还是叫一个六传的位置。说起过的马志宇对陈强，现在是12-9，马志宇领先啊。哦。杨帆那边也是12-8领先，而且是杨帆在击球啊，我走过的时候。嗯。几号球？12号球底带。啊，单打十二号。有富裕啊，这球还能打薄呢。看来是林晨个人心里边应该是出了问题啊，跟他的手感上的一些东西还是不大嘎的啊，关系不大，关键是怀疑自己了。哎呦，如果想打进走位，这个球要玩花式啊。是的。不玩了，两一杆。那么林晨可以不着急了，对吧？十四号球底带打十四，白球自然的创左边边库向右边走，下方是有机会给对方做成斯诺克的。好像有做是不是有薄边呢？啊，漏了吗？啊，有啊！啊，不但是漏了，而且漏的还是比较多啊，对啊，是那种很厚的球。10号球底带，感觉上有点放弃的意思啊。比分可能落后太多了，而且是双败的赛制。那么今天我回去再做一些心理上的分析啊，回去好好调整调整，下一场球我好好打啊，争取在下一场再好好发挥。8号球底带，感觉要恭喜林晨了。再见。本场比赛结束，林晨上比分13-6，恭喜，谢谢。那恭喜林晨啊，王鹏也是没关系啊，也跌入败部。等一会儿
4:30啊，还有一个时段的比赛啊，依然是这个64进32的双败。对，休息一会儿，待会儿见。待会儿见。央视中式八球国际大师赛指定用台，全国2000家高端台球俱乐部的选择。乔氏台球桌，大家好，我喜欢乔氏中式八球领导者。